早上好。咦，你上班不？你可千万别咬我啊！走了，走往这边走。哎，28号在哪边？28号，28号。啊，他也不知道。哎，我导航显示是这里面，哎，应该是这。哟吼，水果啊！哇塞，你这是几单呢？2单啊。应该是到宁玛实业的，闪送的。哎，是这个吗？拿一个。嗯。啊，在这儿。一箱是吧？一箱的。好嘞。920啊，好，可以。哪有小卖部？哦，宁玛，对，宁玛实业。哎嘞，水果一箱，啥玩意儿？啥水果？葡萄，201了啊。好嘞。哎，你好，这边是201是吗？啊，隔壁，隔壁，这里。哎，你好，哎，水果，葡萄，给就放这儿了。哎，你有，哎，对，1559，好，行，可以了，好，拜拜，不客气。13块7，14分钟。不是17号的知道在17号了不知道，应该在前面。这边是22嘛，应该在前面，在里面转呀，总归能转到的，是吧？3年2班是吧？啊，我给他打电话。取件，过来拿东西是吧？哎，拿东西的，是不是32班的？哎，对，32班的。集合，看看啊，徐老师，他说过来了，他走出来了，哎，是不是？徐老师是吧？1511，哎，这边还有个吗？1511 ，OK。刚刚你给我打电话了，对吧？啊，对，那就是这个啊，1511，好，行，好。开学大礼来了，祝开学愉快，一套作业本。哎，我操，这么多作业，不是一套了。203，走楼梯，有电梯，在1楼就坐，还不让坐，因为门里没安。哎，你好，闪送的，哎，陆小姐是吧？哎，您这边还有个码，您看一下。哦，我看一下。哎，对，3808，好，行，好，拜拜。11块7毛4，12分钟。来，过来。哎，对喽。哎，呼之即来，你家伙。好胖他，哎，对了，握个手，快来，哎，倒了，哎呀，热不热？嗯，大热天的，马上天冷了哈，1月，哎，小肚子，哦，咕叽，哎，舒服不？握手，哎，走喽，永辉超市，哎呦我去！哎，这家伙毛，哎，闹啥子？摸两下这么多毛。哎，你好，你这个东西到了，那个给你放店里啊。店里，我马上进来了，想提前给你打个电话。好。哎呀，这家店找的好麻烦。刚才打电话问看他店在哪里，哎，看到了。这天怎么还不凉快起来呢？你别说，现在晚上还是真的很凉快，白天还是热。住院部4楼，哎呀妈，电梯也坐半天这里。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闪送的吗？啊，我看正在通话中。2025，哎，不是这个哈，不是这个。啊，是这个啊，不是这个啊，我想这么。3211，我看看打电话给你，3211。好 ，OK。给你点月饼啊。哦，原来是月饼。不等电梯了，我在4楼等电梯，最起码再等个15分钟，我都送到了。还是走楼梯最快啊！前面要不是看正好在3楼，我就走楼梯爬上去了。好了，又去这个地方了。刚刚送完单也是那个地方，这个位置还帮我留着嘛。小狗撒尿老位置。月饼，马上是不是该吃月饼的季节了？33号旁边2号楼，这边应该就是1号楼了啊，应该没错。哎，你好，哎，我这边闪送的给您送那个东西过来了，我在楼下了，给您放个台上吗？还是？哎，好的，好，在下面等您啊，拜拜。947，好，OK，好，就这个，好，拜拜。现在单明显多了，因为人少了。为什么人少呢？你们自己去猜。